两次婚姻。头一个因为喝酒。嗯，反正感情不合吧，俩人合不来就离了。第二个婚姻相隔几年找的第二个？不到一年，一年挨了不到一年。不到一年完找的这个，嗯，完这个跟你生活多长时间？12年。这个生活时间也挺长啊，12年。是真心真意好好过日子。完啥病的？嗯，突发心梗。啊，心梗。第二次婚姻，因为我是我自己选择的，这次婚姻啊，我们俩过得很幸福。我很留恋他。那现在有没有从那段感情里边走出来？这不在慢慢的往出走吗？那都要需要时间。这个台上这个都是装的。对。那会不会因为之前的那段感情给你留下印象很深，你的前夫对你特别好，所以心里边会不会找一个人的话会跟他有对比，会吗？也许会有的。我也希望找一个我能够喜欢的人，嗯，因为我想跟他过好下半生嘛，必须选对的。就是觉得姐姐你的现在这种感觉，就是尤其是看完片子之后，你那个眼泪汪汪的哈，我们感觉真的，你可能是一直就是特别怀念，就第二段婚姻的这种美好的生活。是，他现在已经走出来这个阴影了，因为他走了是他的福分。他不遭罪了，对，我呢就重新面对生活，对不？我还年轻。你这个赫尔这个婚姻，他这个走几年了？现在一年半。走一年半还走不出来。嗯，您大概我有感受。嗯，我都快10年了，我这刚走出来。哦，你看台上那傻老头啊，还痴心呢，我给你卖了，你都不知道上哪求钱。